在春节前夕，台东县消防局特别举办了119消防节庆祝大会，在会中特别邀请到县长黄建廷，向所有的消防工作者表达最高的敬意。无论白天或黑夜，在每个灾难现场，他们获得荣誉，在工作岗位上，他们尽忠职守，抛妻弃子啊，直接到灾害现场，就是今天。非常高兴，也非常荣幸，在庆祝119消防节的这个典礼上面呢，能够为这么多的绩优以及资深退休的同仁或志工伙伴来颁奖。在这整个颁奖的过程，尤其让我们感动的是，有好多好说的义消的这些弟兄啊。自己服务有几位，我问他说：“啊，到底是几年？”伊讲：“啊，我嘛算袂清楚啊，反正都30多去啊，哈，30-40年的岁月哈，奉献给我们这个义消消防的这个大家庭哈，有绩效的一个团队。那么不管在政府的各种的评比当中啊，包括最近去年我。”年底的时候我才刚刚到行政院去接受了一个消防深耕防救灾深耕计划哈、这个绩优的这样的一个表扬哈、那么代表我们台东县去接受行政院长的表扬哈、真的是非常的荣幸，非常的开心哈、那这样个人今天非常高兴代表台东县议会检证小组哈、受邀参加我们台东县消防局哈，我们庆祝119消防局的表扬大会哈，以及庆祝大会哈。小弟首先恭贺我们在此我们退休我们消防退休人员以及我们绩优得奖人员在此恭喜你们。在过去一年，台东县也因为有这一群优秀的消防义消以及妇女的防火宣导队的努力，让台东县在消防业务的评核上有不错的成绩，在100年度也获得了全国特优以及内政部消防署评鉴99年的消防工作实施计划，获得全国丙组第3名等奖项，在100年度也将人力大幅度的扩编到310人，更陆续成立了金峰分队、达人分队、高级救护队等专责单位，让消防工作更有功能化、专业化。这一次的庆祝大会中，也致赠了春节红包，祝福所有的消防工作者能够在新的一年事事顺利，大家都平安。东台新闻部温格的采访报道。